大家好，我是明仙。自从学会广东的这套马蹄蒸肉饼，我家隔三差五就吃。去水果摊买了马蹄，热心的老板已经削去皮了。最近马蹄好贵，1斤14元，这些刚好20块钱。之后蒸肉饼只要8个就够了，倒入清水把它清洗2遍，然后把它切薄片，再切成小碎丁。全部切好放碗里备用。再准备300克瘦期回山的猪肉，把猪肉切小块，切好放入绞肉机里，盖上盖子，把它搅成肉末，然后用勺子刮入盘子里。再倒入切好的马蹄、葱白，调入1勺生抽、蚝油、1小勺盐、白糖、淀粉，用手充分的抓拌均匀，抓拌至盐融化，然后放入另一个盘子里，用手把它抹平整，放入蒸锅里。盖上盖子，水开中火蒸15分钟。时间到，我的马蹄蒸肉饼熟了，把它取出来。有条件的再撒一些葱花，好看又好吃。再倒入半勺味极鲜。马蹄蒸肉饼做好了，我来尝一下味道。瘦肉滑嫩，马蹄脆爽，瘦肉的鲜香带着马蹄的脆甜，真的非常的好吃下饭。汤汁也鲜甜鲜甜的，鲜嫩多汁，爽口下饭，非常的好吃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哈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和关注哦，不喜欢也可以关注我们，明天见。